根据着政府的统计，112年因为交通事故死伤的囡仔、少年人超过30000人，其中因为奥托拜发生事故就占80%。着民间团体指出，讲这机车顶头的安全座椅，真侪拢是用铁啊做的，而且无标准的规范，也毋是经济部检验标准局规范爱检验的商品。等于是目前政府针对着奥托拜顶头的机动安全座椅，无相关的政策甲规范，对囡仔安全是完全无保障的。姐姐爸母烦恼囡仔对奥托拜顶悬倒向遐摔落来，会伫奥托拜顶悬装一个安全座椅，甚至有民众会用一条绳仔将囡仔绑伫咧大人的身躯。伫车路顶悬，这款画面是真正看到。台北市很多吧，双北也都很多啊。我蛮常遇到那种绑绳之类的那一种安全座椅，不过那个绳子如果勾到其他的就是东西的话，其实蛮危险的。根据统计，去年民国112年，因为交通事故死伤的儿童少年总共超过30000人，其中因为奥托拜发生事故就占80%。新加坡报告指出，交通部爱对机车安全座椅提出相关的规范，才会当保护囡仔的安全。尽管儿童安全基金会嘛建议交通部爱比较国家，规定2岁以下的囡仔袂使坐奥托拜。是不是应该去定一个用机车负载孩童的一个年龄上面的一个下？市面上贩售的这个所谓的机车的椅子，它因为没有国际的标准可以参照，所以国内呢，他们现在使用这个椅子，只是用这个货架的一个尺寸的一个规定来设置这个所谓的固定孩子的一个装置。尽管儿童文教基金会表示，台湾真侪政策拢是参考国外，不过国外骑奥托拜的人无台湾遐多，咱会当参考的案例嘛较少，因呼吁政府爱受办。减少父母骑奥托拜载细汉囡仔的机会，也建议政府会当提供2岁以下的父母有相关的专车补助，保护囡仔的安全。记者陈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